难道这件事注定要成为遗憾吗？因为你存在，我树荫脉都散开，可能是意外。我也给你拍照。我不喜欢拍照。哎呀，哪有人不喜欢拍照啊？快点，小瘦子，快点啊！准备好喽！再不下我可就不跟你玩啦！宝贝，别人欺负了你，最好的方式啊，不是打回去骂回来，而是让自己变得更强大，远远的超过他们，知道了吗？好的，妈妈，我知道了，我一定要让自己变得强大起来，这样子才能保护妈妈。好，走吧。知道为什么我这么讨厌你，还要让你来演女二号吗？因为我不仅要抢走你的男朋友，还要让你彻底滚出娱乐圈。大家不要放过那个女人！你的这个角色呢，我只能让他出现意外，让你提前杀青。我花了那么多钱，为什么看不到我们澄清的那种？我的女儿没有错，她都是年龄相仿的女孩子，就别骂她了，好不好啊？好的，我知道了。飞机因为天气的原因取消了，看来我们今天走不了了。如果不是我帮你，你现在早就被赶出剧组了，你知道吗？你现在求助于我，是你的最佳选择。有能力、有眼光的人，是懂得利用身边一切资源的人。在他的帮助下变强也是强。我要保护自己，不能让父母为我担心。你想让我帮你？不是帮，是合作，不涉及感情的那种，单纯的合作。这的确是个不留遗憾的机会。合作可以，但是所有的合作都有一个标准。就比如说，我怎么样才算成功的帮到你？我要顺利的度过这次危机。还有，我要红，也不用大红，就比陈晴和龚静红，这样他们就不敢再欺负我了。果然是郑小红，你愿望可只是小红一下。合作的前提是，双方有可以交换的等价物。我可以把你捧红，但是你能带给我什么呢？
身体不行，感情更不行。我也没钱。对，你又不缺钱。我想想还有什么优点啊？我现在什么都给不了你，但是我会做零食，纯手工无添加的那种，只有你想不到的，没有我不会做的。只要你跟我合作，我保证，从现在开始，1年365天，1天24小时，随时随地，每时每刻，只要你有需要，我就会带着零食马上出现在你身边。1年？你要是觉得1年时间不够的话，那3年、5年、10年。够了！怎么了？我是说我的时间不成问题，只要你有时间。我没有。什么？我是说，成交。你答应了？我相信你值得。成交。